高雄万豪酒店啊，其实我已经等了非常非常久了哈，因为疫情的关系呢，它又拖了一点点时间哈，才开幕哈，中间还听说改了名字变正豪硬开幕，对，那时候我就没有很想来，那终于这次找到了时间了。那我先说啦，我是很喜欢这边的环境啊，还有硬体设施，但是我就觉得这间高雄万豪酒店有点像是披着万豪的皮跟 logo 哈蛮像本地 local 的饭店的哈。好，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就是请看下去。那我这次住的呢是行政豪华套房哈，我是直接压套房券下去的。那一开房门哈，说真的，它非常非常的大，它的格局是这样子的哈，它格局啊一进去哈，它的右手边是一间客用的浴室，好，然后前面就是一个小餐桌跟一个客厅，然后左边是吧台的部分，好，那吧台就是还有放微波炉，我觉得不错哈，因为这么大的套房本来就会有一些那个可能东西要微波加热嘛，哈，那我觉得比较妙的就是那个一进门右边的那个客用的卫浴啦，哈，我不要叫浴室。那我觉得比较妙的就是说，一般的那个套房啊，好，那外面的那个浴室啊，它是那种小套、半套，就是它只有马桶，好，只有洗手台就没有了。但是这个浴室我觉得蛮妙的，蛮妙的，就是说，它不止马桶跟洗手台，它有一个淋浴间，所以等于它是一个完整的浴室，只是那个淋浴间小了一点，好，然后就觉得，怎么会这么神奇？好，等于是它有2套完整的卫浴设备哦。OK，好，那吧台的部分呢？应该说 mini bar 的部分啦，它给了一台微波炉，我觉得是 OK。然后那个那 Nespresso，不过它不是那种胶囊，是那种一片的那种咖啡胶囊，是一片片状的啊。我个人觉得妈有难喝的，有点难喝，我实在是泡一次就喝不下去了。好，然后再来看呢、就是里面有杯子啊，那个什么即溶它是手冲咖啡啦，还有那个茶包啊，基本上我觉得给的都没有很大方，因为它那个咖啡也没有很好喝啦，吼。然后那个茶包也还收 OK 哈。那我觉得该给的餐具啊，就是一应俱全啦哈，有杯子、盘子、叉子什么，红酒杯啊、开瓶器啊哈，这些东西，哈，我觉得都不错，好，还有冰桶，还有那个热水，这一定有热水壶的嘛，对。那它的收纳空间，老实说是非常非常的多啦哈，我觉得蛮神奇，就是多到这种神奇的程度，那里面都是空的，哈，都是空的，OK。那个冰箱 mini bar 的部分啊，我觉得很神奇。一般冰箱里面放饮料就算了，他把糖果、饼干还有泡面也放在冰箱里面，这个是我第一次见到，我觉得真的是太神奇了。好，那再来看一下那个客厅的部分哈，它就是有一个餐桌，然后后面还有一个洗手台，然后有个客厅哈，一组沙发，后面还有个和室，我觉得那个和室真的还蛮棒的，在那边如果能够用电脑做事情啊，蛮爽的啦哈。那这个就是4个角的环境哈，这个我觉得蛮大的，蛮舒服的，所以看完就是开阔哦。它东西料好不好我就不确定了哈。就是说我觉得它的边边角角的地方都没有做到很细致，哦，就不会把它导成圆角或什么的啦。反正就是看起来是不错，但是我觉得它的有些细节哈，我觉得稍显不够细致。好，那合适呢？它也有一台电视哦，所以这间房间一共有3部电视哈。那这个环境啊，对上外面的窗景，我觉得真的是蛮棒的。那他们有送那个 welcome gift 啦，就是2颗凤梨酥。我觉得这2颗凤梨酥收手而已，就一般般啦。然后还有一瓶红酒，一瓶白酒，小的，那我都没有喝哈，带回来我还没喝。好，那让我们再来看看卧室的部分了。卧室其实也是相当的大哈，里面还放了一张那个贵妃椅，好，还有一张那个桌子办公桌哈。那
它一样有窗户有景象，看出去真的是我觉得还蛮漂亮的，蛮漂亮的。那一样的卧室呢，有一台电视机，好，那我觉得蛮神奇的是，它的电视机用的实在是不够好，这就是我觉得说为什么它是一个高档的万豪酒店，但是它是万豪的皮，但是是一般饭店的骨，它的电视竟然没有4K，我有点吓到，因为现在电视不是主流都4K，就最便宜的是4K 嘛，竟然用一台那个飞利浦没有4K 的电视，然后操作做起来其实没有到，我觉得很顺哈，觉得不是那么顺手啦哈。但是呢，他们呢还是有开夜床的服务哦哈。开夜床的话，就是反正就写一些小纸条嘛，就说今天几度啦，然后送2个法芙娜的巧克力，哈，这个我觉得还不错。好，那个衣柜的部分呢，我觉得就中规中矩啦，哈，该有的都有，该付的都付了。那我觉得比较有问题的就是它的那个拖鞋啊，哦，它拖鞋穿在那个大理石的地板上，我划了很多次啦，哈，划了很多次，我觉得要小心一点啦。那他后来有给那个比较不滑的拖鞋，我就不知道为什么要给不滑的拖鞋，然后不滑的拖鞋上面就没有万豪的 logo 在上面了哈，我觉得这蛮神奇的，我不知道他们的逻辑是什么，为什么会有2种不同的拖鞋，一个会滑，一个不会滑，哦，这个就好，就这样子。好，那其实保险箱呢，我觉得就中规中矩啦。那这边我讲一下它的艺术品好了，因为它那个保险箱上面有些艺术品，那它其实有些小角落都会放一些摆饰啦哈。那我个人是会觉得这些摆饰似乎有点多余，而且工稍微粗了一点，好像是为了摆而摆的，好像觉得说它摆了就会高尚哈，就跟我住的 Ritz Carlton 那种感觉摆出来感觉是不一样，我不知道该怎么说，反正就是怪怪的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那个主卫浴哈，主卫浴。那主卫浴我觉得有点奇怪，就是说一般我在住套房的时候啊，主卫浴的面盆通常会有2个，会是双面盆的结构，哈，会有2个裂面盆，但是它只有一个面盆，这个逻辑我又不是太懂了哈。但是它有好，虽然有2套卫浴，但是主卫应该要有双面盆吧？我住过的几乎都是双面盆，没有碰过这种这么大的一个套房，然后只有一个面盆的。这是我唯一要干掉的一个地方啦。哦，不止这个啦，还有一个就是为什么我觉得它就是感觉很高尚，但是其实感觉在省钱，省很多钱。像刚刚我说电视嘛，对不对？那再来就是它的马桶，我是不知道 TOTO 的马桶跟一般其他牌子的马桶到底差多少啦。但是我会觉得它这个马桶不是用 TOTO 的，就感觉就是在省钱啦对，所以我觉得感觉有点像想要高大上，但是面子有了，里子好像就没有什么在顾了。好，好，那它的 lounge 的部分就是行政酒廊的部分啦我是说真的啦，我蛮喜欢这个 lounge 的因为它的那个采光啊，我觉得蛮明亮的然后摆设什么都很典雅，很舒适然后 view 也很好因为它是在33楼嘛，对，所以看出去的 view 也很好。但是我觉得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，我不太懂他为什么要把这么好 view 的窗景放了2台电脑在那边，我不懂。那么好的地方可以吃饭、用餐、看书，他放了2台电脑在那边。那另外一区的窗户，整排窗户，它的座位呢，座位却是背对着那个窗户的，也就是说，它没有办法让你感觉坐在窗边吃饭我觉得这个真的蛮可惜的。这么好的 view 应该要有美景可以看，但是他却把最好的位置放了奇怪的配置，这个我不是很懂这个操作了好，那现在就是疫情已经稍微缓解了嘛，所以实际上会有 happy hour 的部分啦。
那我必须要说，这个 Happy Hour 我觉得没有到很满意啦哈。那如果跟台北的一些 Happy Hour 比的话，它可能就我觉得只比六福万怡的 Happy Hour 可能不相上下。对，因为知道我的就是大家就知道，就是我不是很喜欢六福万怡的 Happy Hour。那它可能比它好，就是因为它的品相多，东西多，然后有酒类，好酒类也多哈。六福万怡的酒类真的是没什么酒类啦哈。那吃的东西我觉得真的是蛮差强人意的，所以我只有来一天，我就没有再来了。那早餐呢，也是被安排在浪局吃的，在行政酒廊吃的。那我必须说，这个东西我吃了一天、2天、3天，其实我觉得东西还蛮弱、蛮糟糕的啦。我觉得能吃的就只有吐司跟麦片可以吃而已，所以我大概吃了3天，我就没有再上来吃了。我就觉得，我外面随便叫一些什么早餐哈，都比这个好，因为我觉得真的是蛮弱的。我觉得这边有待加强啦。好了，还有一个沙拉可以吃啦，好不好？沙拉、果干那些可以吃啦，好，就3样啦。OK，好，那我觉得水疗区啊，应该是高雄那个万豪最厉害的特色之一啦，因为我全台湾没有看过这么完整的水疗区哈，就是这么多东西可以玩，连那种温泉饭店都没有这么大的场地，这么好的场地可以用，我觉得真的是蛮棒的啦哈。但是这些都是要戴浴帽，我觉得这是美中不足的啦。那健身器材的话，我觉得还蛮多的，而且场地真的很大，我真的没有看过这么大的那个健身房。对，好啊，因为我对健身不熟，所以我觉得就是器材都是新的，然后又很大，我觉得不错。哦，它这个硬体设施都没有问题，很棒。好了，那最后给个结论啦，就是高雄万豪，我个人觉得它还是披着万豪酒店的品牌，然后它的那个感觉品质都没有到我心目中的那么好，但是我一定会再回来，因为我还是很喜欢这个地方哦。那为什么我会说它不像万豪？因为我在全世界各地住过的万豪，就是我回去应该说各地的万豪，我只要一进去住，我都会有一种回家的感觉。因为什么？因为会有熟悉的备品、熟悉的配置、熟悉的一些浪局，或是有水准的食物，或是某些有的没的我就觉得这是我很熟悉的对不对？就是我觉得有住过就知道了那其实 Hilton 也是，就是我会觉得它很熟悉，但是高雄万豪我会觉得它好像只有牌子logo 是万豪，里面的东西都是我觉得很陌生的，就这样子。那我就觉得说，也不用这么的严肃去看待啦，反正你喜欢就会回来嘛，对。那再来就是之前没有讲到的，它的交通，不是交通方便，应该说附近呢，我觉得很方便，隔壁就是 Costco 了。我第一天去呢，就直接去 Costco 买了东西，直接回去放冰箱。那时候其实我担心了一下，是不是冰箱放不够，不过还好，把东西那个冰箱里面的那个饮料全部清出来之后，可以放进去，反正自己要斟酌啊，反正那么近，隔壁而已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那个还有异想天地嘛，对不对？就一楼直接可以自动异想天地，所以我觉得是蛮方便的啦。那这边的话，虽然说我干掉了这么多，我还是觉得这是一个好地方啦。那他们如果能够改进的话呢，那就更好了。好，就先这样子喽，拜拜。